Are you ready？ 一起打开娱乐生活流行话匣子，立刻开麦啦 ！Please。One spark， 不要再咳嗽了，而且你有事吗？你坐我旁边一样就咳嗽，一样的咳嗽，对，哦，昏倒。好，这里是一同开麦了，我是 Amy 姐妮，而且对，好，坐在我旁边是三 C 达人廖阿辉。好，大家好，听众朋友大家好 ，Amy 姐。好，再一次的谢谢丹尼，谢谢校长丹尼，丹尼真的是好人，所以我一定要 A 那个阿辉，你下次要帮我拿那个两个，至少两个，就是限量的。三 C 的周边要够有趣，对不对？要够有趣，然后要够特别，不可以谁都可以买得到，然后他可以用得到的要送他，帮我送他。我代言的手机壳，突然空气凝结了。你代言手机？没有这种东西，没有什么。对啊，没有这种东西。好了，回到这边，我要讲今天呢，就是在我们的现场是三 C 达人廖阿辉嘛，然后呢，这个刚刚真的非常感谢这个丹尼哈，这个救援了一下。那现在我们要来请教你，因为 iPhone 新的16出来了，结果我告诉你，我先从股市达人哦，没有啦，我开玩笑，先从经济的层面，他们已经预告了，竟然就是大家预购没有预期的好，所以 iPhone 在 11 iPhone 的股价就是连续的有一票就有点失望。就掉下来这样。好，你讲一下为什么这次16会就是雷声大雨点小，因为我记得你还本来讲不错。我先帮他说好话。好，你快说，再说坏话。我觉得好话是这样子，老实说，大家每年说 iPhone 没新意啦，结果你看现在预购了还不是要排到10月。真的吗？台湾吗？对，预购已经大概晚一点，大概半小时后。我觉得台湾就是很挺那个 iPhone 啊。其实全球都是，我们这样说好了。那他们怎么会说预购的没有第一个齁那么的满？第一个 iPhone 厉害的地方是它是全球唯一一家厂商，它一年只出一个系列的手机，只出高阶版，它的入门版例如像所谓 SE 都不便宜的情况下，它还可以占到市场上手机的三成四成的占有率，对，就超级高。因为它光是它自己一套独立的好，这个 i 系列，好，那就已经跟别的 Android 系统就已经是基本上划开，就已经它就是一半的市场东西一样了。对，就基本上就是已经我们把市场上手机基本上分成苹果跟非苹果了。对啊，所以这样没错。所以我们刚刚还是说投资的，你不太会听到什么某某厂商概念股，对，就分过苹果概念股，而且还有一个非苹概念股，对，基本上是二分法而已。呀，确实。好，那今年老实讲，我觉得今年应该是回归，因为去年其实应该说去年我都会改变比较大。或者话题性比较高，你说去年的时候，去年换 Type-C 接口嘛 ？OK， 对，然后再来是 AI 开始萌芽，是。但我觉得今年成也 AI， 败也 AI， 苹果这样子，成也 AI， 败也 AI。好，我这样说 ，AI 一定会成功，但是目前来讲，我们上次节目有说，大家再观望一下，是要你看等厂商出现什么你想要用的 AI 功能，对，再去选购，因为功能其实 AI。AI 只是一个大方向，对，或者说它会以后帮人类减少很多事情，对。可是到底那个 AI 是在哪一个方向呢？目前还在发展中。对对，以手机来讲，它可能帮你翻译，它可能帮你电话帮你做记录，帮你转成语音，转成文字，是。或者说我们说肤浅一点好，或者说女生喜欢的，它拍照的时候帮你不用脚架，帮你自拍，它帮你美颜，帮你去除背后的，它就自动滤镜什么，就是它、新的技术是这样。例如你去迪士尼乐园好了 ，OK， 你现在背景不是很多人吗？对。以前不是你要手肘可以把它涂一涂去除、你应该可以自拍的时候后面狼的 walking。 对，现在更 Amy 姐现在更厉害哦，现在连以前是要你要圈路人，对不对？对，现在不用圈路人，你现在跟他说我不要背景人，你用语音跟他讲我不要怎样，我不要背景的路人哦，我他帮你自动侦测出来。然后如果我录影我边走就是后面也不会有人录影还没有，但之后应该之后要有。你看你们这些工程师拍照有跟不上 Amy 姐的要求嘛。好，那说回来苹果好，今年我觉得有点可惜，或者说我觉得至少上现在会有部分人在观望的是，对 AI 功能会稍微迟到。第一个 AI 什么？你买16还没有 AI 还没来？好，我还没讲完，还要分布哦。第一个 AI 功能预计要到就是9月稍晚，或到应该是9月底到10月初，它用更新方式提供。但是我要讲到但是了，这个部分我觉得全球来讲应该是还不至于影响，但是在华文地区来讲，简单讲，中文的 AI 要到明年预计提供。真假的？Amy 姐非常惊讶。中文的。对，所以就是说各位听众朋友 ，If you speak English and you can read English, then that's not a problem for you. But as we Chinese, we have to read Mandarin Chinese, then we have to wait until next year.
是这样吗？我换我了吗？好，而且甚至我们进一步讲，它其实也不是只有华文，中文要等到2025，应该说它除了英文之外，包含日文、韩文，全部对这些语系都暂定明年明年提供。这你说什么英文、日文、韩文？这些英文有，英文当然有，就说它只有英文啦，就是它对对对，它的母体母语啦，對對對，英文是它的母语，韩文、日文、其他的什么中文、什么挖沟的，就各个地区的、抱歉哦、法文、德文。我没有注意啊，抱歉，我没有，我大家查一下， okay. 因为那种东西我不会，所以好，那所以中至少中文目前是暂时是缺席的。但你讲到一个重点，就是说，当然我也听到很多人说 ，16 就一定要换。我说干嘛16一定要换？他说真的就是为了 AI， 就是说因为如果他多了 AI， 那有一些人他就很想要尝新，他就觉得可以。但是你说的没错，就是啊、提醒我们了。你还是可以买，但是呢，你更新它就会让你就是之后可以提供更新中文，但是你要中文要等到明年。但是这个我觉得、啊、我就明年再买，明年又不是变十七了。实际上我觉得变十七，你说明年下半年啊，对，所以對、啊、至少我觉得这个那谁买16不要买了，你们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就会影响到，就是尤其是一开始预购一定是冲动型购买嘛，对，你就我觉得现在就很失望，我觉得整年下来还是应该我觉得整年下来每年的 iPhone 的销售量应该大差不差 的，对，它但是在预购部分大家可能就会没有这么大的。对，甚至我也提醒大家，如果你只是要为了苹果的 AI， 其实你也不用买到 iPhone 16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很多 App 都可以，对不对？另外一个事情，其实你的 iPhone 15 Pro 更新也可以提供 AI 功能，是哈、哦。Pro 跟15 Pro 跟 Pro Max， iPhone 15的话15就可以了，15没有。15 Pro 跟 Pro Max OK Pro OK 15的 Pro 系列就有 Pro 跟 Pro Max 就可以。那今年的 iPhone 16、okay. 或者说我们预计在之后所有 iPhone 推出来应该都会支援 AI Ready， 但是如果你是去年的15 Pro 的话就没有关系。我明白了啦、嗯、比方说我只是13嘛，好，你看我们好可怜，我只是13，好，那我就不用管它，就没我的事，我又等到明年17，你现在就可以换，而且我也喜欢17，我刚好换，我不喜欢16这数字，你现在可以换，我不要。那你送我，我当然就收啊。我不是话不是这样讲，你送我，我就收啊，我干嘛不收呢？好啦，大家可以针对就是3C的所有的疑难杂症哦，麻烦大家呢在我们的这个手机 App 上面留言。现在一边听到，哎、欸，我们光是在吵那个 iPhone 16跟 AI 讲那么久。是没有别的手机了吗？有啊，很多啊。对啊，等一下你来讲哈、哦。Maroon 5跟这个Wiz， 哎呦，我的老花眼镜啊，在袋子里面啊。好了，现在听这首歌曲，等一下我再拿我的老花眼镜。噗，我也老花、啊，而且你要问我叫我念英文了。你老花哦，是英文，你把它拼出来。我的老花眼镜，等一下我拿下。好，请进歌。看我找没有找到啦。Are you ready？ 一起打开娱乐生活流行话匣子，一同开麦啦！哎、欸，戴一下啊、哦，戴一下那个老花眼镜啊、哦，必输气 ，Action Go！ 我在告诉我自己，就一直在给你哈啦哈啦，每次你知道吗？阿辉来哦、嗯，我都会特别的，就是 hyper。你知道，一方面就是觉得说啊，我是姐姐，他是弟弟，然后我就会有点，而且另外一方面就是，我其实是一个讨厌3C产品的人、哦，你们一定不相信，哦、我真的非常讨厌。可是我因为觉得我被这些3C产品绑架，你懂吗？就因为现在新时代，所以我就会，你知道吗？就会很气、嗯，然后所以看到你就气都出在你身上。这个新科技，拥抱新科技，没有什么不好啊，对不对？好啦，iPhone 讲够了，你现在要来跟大家讲的是现在华为很厉害哦。昨天讲这个讨论度蛮高的，其实20号啦，就是台湾是20号上市嘛， iPhone 应该说 iPhone 全球是20号上市，对，那其实同步他们这次华为三折手机，它叫 Mate XT， Mate 三折 XT 三折这一打三折，不是折三折，像我现在手上三、oh ，我手上现在三星是双折嘛？对啊，三星到双折啊，上下折跟左右，哎、欸，对啊，你看，哎、欸，加上我上次讲，我知道 你就是有上下折跟左右折，那它华为三折，对，它多一折，所以它打开之后呢，它是十寸的一个平板。那它 OK 好，三折，那它不是折起来很厚吗？折起来会，其实还好，折起来的话是有点重，292公克。你这个两折是几公克？我这个是新的，所以是200，这是230几。对啊，你也200多公克。但它就是，如果你这样讲，你反过来讲，它就是一台十寸平板，但是它可以
折起来变手机大小，你就可以带走，而且反而更轻，因为如果一般的三、wow~、一般十寸的平板至少要400多公克嘛，好，所以它反而变成一个最薄的平可折叠的平板。OK， 对，然后当然就是这样。那它卖多少钱？这个就是要特别要讲，这几年啊，因为华为在被美国制裁之后，其实前两年他们自己恢复生产之后，其实在中国非常非常热门。他等一下，他被美国制裁，所以他不能卖美国吗？不是，他不能用美国供应链的零件，简单讲，就美国的三星啊，不是，抱歉，简单讲，高通不能卖他处理器。OK， 就美国公司对，就是不能提供他任何的包含零件，或包含台积电不能帮他代工晶片。台积电不是我们台湾吗？哦，对，我们台湾也不用理他们。对， okay。 然后再来是包含像说美国的晶圆设计的软体，哦，是他们自己发明吗？他们自己自创吗？中国代工厂也把它生出来晶片了，所以他们现在是制裁。对呀，我跟你说，中国现在多少人？14亿人口了没有？随便也。怎么会没有人可以做出来呢？当然技术还有一定的落差啦。当然不过老实讲，但他们大概这样说好，他们现在是接很快，我这么说。他们大概就是他们2023年开始恢复嘛，2023年大概就是做到大概是高通2021年大概两年的，只有两年代差而已。嗯，对，当然就是制程上面还是会有差异嘛。他们大概哇，以台积电的制程来讲，大概是8奈米的制程，那台积电现在也要推到六奈米，你现在六奈米了嘛，然后要推三奈米，所以其实还有一段差距。但是反过来说，你全球能做到八奈米制程的晶片厂商已经非常非常非常少了，已经很少，但他们已经可以了，对，已经可以，这已经可以达到一定程度。所以华为的这个就他就反正好，你们制裁我，那我也就不甩你们，我们就自己弄。对，所以其实在中国现在华为尤其在他们旗舰机，像 Mate 系列的折叠机，还有像 P 系列的像强调影像旗舰的，在中国其实甚至他们。定位感觉跟 iPhone 算平起平坐，甚至还有因为爱国成分嘛，还有更高级的感觉。所以其实我们刚刚讲三折手机，其实 Amy 姐价格你好像有点吓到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告诉大家，然后我已经看到我那个孝顺的儿子要来跟我拿车钥匙了。他定价大概折台币大概是9万到12万。有事吗？等一下 ，Amy 姐你冷静。九万跟十万 ，Amy 姐我要跟你说，你冷静。我跟你说，20号上市，对不对？你9万到12万，你买不到的。9万到12万，买不到，你不加钱买不到，因为现在预购人太多。我要来跟我儿子说，钱有多么难赚。李威利，赶快进来。然后我李威利，进来。我现在是 live， 你进来。这个是那个3C达人廖阿辉，他可以送我们就是很多周边。不是，没有。但是他送的你的解释问方式是有问题。没有，但他送的周边产品我们都用不到，因为他更高阶，因为他是拿三星。二折跟未来是华为三折，就折三折跟两折。我不懂那个是怎样。就这样。然后你知道这只手机多少钱吗？然后呢？华为，我们现在在讲华为三折。你要不要恢复成跟听众沟通模式？跟听众现在不知道你要讲什么。没有，我正在跟我儿子解释钱很难赚。对，其实我一直跟你妈洗脑，就是例如多一点买什么 PS5 Pro 啊，买什么显卡。不是，你应该。你看对不对？你想买什么？可以买吗？但不行啊，你有事吗 ？PS5 Pro 啊 ，Switch 2。什么叫 PS Pro 啊？靠自己买啊。好，回到节目现场。好，我自己要 Okay, 所以华为那个时候9万到12万，买不到，还买不到。我跟代购，因为我想要做开箱嘛。对，我是做的评测，我要开箱做评测，所以我请代购，我给他预算说，你大概15万以内如果买得到的话，报个价，我应该可以接受。对。就是现在，因为他们出席了太竞争了，对面制作人脸部都开始狰狞扭曲，大概。原价是绝对买不到的，甚至他们在这几年讲华为旗舰机，他们有一个很好的名词，我觉得非常贴切，他们叫科技茅台，因为跟茅台酒一样，在中国一样是被炒作跟哄抬，简直是黄牛，这件事情超级好赚啊。嗯，如果换成 Amy 姐讲法，就是他可能是什么明星的黄牛演唱会票。哦，真的，所以。它有那么热门吗？我觉得当然生产量也是个情况，但是的确就是它是非常多人想要买，然后出席货量不够嘛，所以有非常多。简单来说，原价真的买不到。哎呦，预购的话，当然预购，我觉得目前那像我问你啊，像这样子就是华为啊，他们通常就是因为中国大陆市场就已经够大了，对不对？那更不要说，其实可能全世界也有人一听到三折我也要，对，有钱人那样，那他光是中国大陆啊，他们就可以有多少支的那个量？
就预估，你懂我意思吗？ 我想要知道他们的那个。其实这样说好了，预定量，当然现在线上预定的话不是非常准，因为有很多人是想要预购来转卖，就是黄牛嘛，说穿了。但预购量就算是黄牛也是热门啊。预购量650万只，650万只，对，650万只，哎、欸，9万到12万呢、欸，哦，650万也是哎。欸我们台湾2300万、2400万人口，好，单纯600万就已经是四分之一个人。如果以中，你明白我意思吗？如果以中国去年的销售量来看的话，其实华为旗舰机已经不输 iPhone 了，甚至在 iPhone 部分的整年销售量来，甚至已经超越 iPhone 部分的销售量。它的其他的，对，当然有，我有一些朋友啊，他们我必须讲，有一些朋友他可能在大陆也有一些生意什么，他们就用华为，他们就一直赞叹华为的摄影。嗯，这个跟画面当然就是摄影部分，他们之前跟莱卡合作，后来自己用自己的影像中心。威廉，你为什么又走回来？哦，我想说我点心给你们吃啊。对，放心。哦，好，那你顺便跟大家说拜拜好了，因为你这样一下进一下出，然后听众朋友也不知道就是怎么回事。拜拜，听众朋友，你是谁？我是威力。那你来干嘛？来拿我妈妈的车，因为她晚上要喝酒。哎、欸，好，快走，拜拜。然后她妈妈说可以买 PS5 Pro。没有，那没有那，你去跟她要。我要说服她，我要说服她。而且年轻人还就这样沟通，交给你的哥，就这样。好啦 ，OK， 好，所以他这个。好，那我问你，它除了三折，好，除了三折，然后很大，会变成一个十寸的平板，然后价格那么贵之外，它里面还会有什么？因为除了我刚刚讲，就是我的朋友他们都觉得说，哇，摄影啊，画面什么，就是它还会有多什么吗？这样说好，老实说，在摄影部分当然继承它的拍照好的效果。那其实最重要，其实还是在三折这个量产厂商，它是第一家。其实之前包含像是就是抢第一就对了，其实像三星或者说像是 OPPO， 他们之前其实都有要想要推出有一些试做的机型，例如像卷轴型的手机，例如像是三折手机，他们都有试做。但是因为不管是生产的技术，或者说市场上到底接不接受这个问题，那只有华为现在终于把这手机要量产出来卖，这其实就是一件很了不起的事情。那他们的使用情境其实是因为三折的使用情境，他们像我们现在说所谓二折一般折叠机就是平板小平板跟手机嘛，那你可以打开它可以想象它打开之后就变成类似小电脑，它可以变成一个立在桌上，下面是键盘，上面是一个正方形的平板，或者说你可以在三折手机上面左右分割视窗，左边是一个手机，右边是一个平板的 layout， 有点像是更模糊了你的电脑跟手机的界限啊，也有点像说你以后未来可能那个三折手机打开装上个键盘，它就是一个小的十寸笔电这样子。哦，哎呦，好啦，那除了这个这么贵死人的之外，有什么？就是我们这些平民老百姓可以知道的事情嘛。刚刚是先跟大家就是分析了一下 iPhone 跟华为的这个市场。好，接下来下半年的话，应该会陆续比较多新机。现在已经下半年了，我说现在都九月，苹果后还会有一波。苹果过了之后，对，会有一些。那如果评价一点的话，其实对评价一点的，已经刚刚好已经算是有算是。已经可以讲了吧，应该已经预告了，就是小米的台湾会出国际版，会出我们之前有接到14 Ultra 嘛，是旗舰机。那像14 Ultra 它是卖多少钱啊？大概3万4千9。小米的。对对对，他们是影像旗舰。也是很好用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主要是它跟莱卡合作嘛，就拍照效果很好。哦，对，莱卡，对，上次讲到说因为它是莱卡相机。那但是3万4千9毕竟是比较旗舰机了，那接下来台湾会上市的是挂 T 系列，他们应该是小米 14T 跟 14T Pro。那价格还没有出来，但是他们相对来讲会是比较便宜平价的机种，一样应该会有莱卡的联名。然后也是不是2万多？大概是两，我觉得两万内是有机会的啊，2万内啊，那就可以耶。对，而且它一样有防水嘛，然后有莱卡相机，莱卡相机的联名，所以如果你想要平价一点的机型，可以等一下这个小米这个数字加上挂这个 T 系列啊，其实算是蛮超值的一个选择，是 CP 值算高。之前就有13T 嘛，13T Pro 他们就有这样子的一个布局。Okay、那今年的话，应该是在今这个月啊，应该四个月月底就会发表，台湾应该是月底或是下个月初就会上市了。好，OK， 好，那大家可以就是，如果说你有考虑要换手机的话，当然是多看看啦，哈。那就正常。对对对，那像那个阿辉常提醒大家，都是就是你就宁可去买就是他前一年的旗舰版、欸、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我都记得了。其实包含像这样，我刚刚说 iPhone 16，如果你觉得 iPhone 16新功能用不到的话，其实就买15就好。Pro 记得还是买 Pro。对了，15 Pro 哦，好，要15 Pro。Pro Max 它才可以，就是说一样可以更新到那些、一样会有 AI 功能，就是它会给它，就是没错、哦。OK， 好，不然你们就是像我一样，我们等17啊，不然就13用到挂。
不是吧？心机总是更好的。好啦，非常谢谢这个阿辉。我们现在一边听到的是宇宙人，那你呢？啊，如果你们还是有问题，我等一下再问他；如果你们没有问题，我就要叫他走了。宇宙人 ，Are you ready？ 一起打开娱乐生活流行话匣子，一同开麦啦！现在时间已经来到4:52，那为什么呢？那个阿辉还在这里，明明你们已经没问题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告诉你，因为我现在就要凹他。好，谢谢，我们先走，谢谢，谢谢观众朋友，就是，大家好，拜拜。我们会有一次专程叫这个廖阿辉带赠品来，因为我刚突然想到说，我们太久没送听众朋友赠品了。好，那你说你可以送什么？快点。我刚突然卡住了，好，找有趣的。不是你的那个美女，你女朋友很美，哎，欸，他女朋友很美，那个完全出乎我意料。应该是你应该看错人，不是 model 那个。哦，是你以为是白 model 那个吗？对，不是大绿，有一个很漂亮的大绿那个不是，哦，那是 model，啊，身材很好那个吗？对，不是，那不是你的，不是我女朋友。哦，那是找 model 来拍，我有付他钱。我以为那是你女朋友，我们单纯跟他就金钱交易。他是好朋友，他是我朋友的女朋友啊。哦，那个 model 不是你女朋友，啊，不是，还是我女朋友，还是不错的，她有才华。OK， 我想想，先啊，第一个是当然科技周边，我找一些送给大家。好，因为毕竟厂商有时候给我一些样，有一些样品，有一些 sample 嘛，有一些特别的东西。对对对，还有他女朋友也有做。自己其实就是我自己，我家猫咪，我家养黑猫跟橘猫嘛，yeah。 我做猫咪的品牌周边，然后有一些小小东西，哎，到时候来送给大家。好，太好了，黑猫跟橘猫，因为我们都不要。阿辉本人他说他自己本人有什么赖图，其实我可以送大家我的三级打人廖会贴图哦。我觉得那会变成惩罚，就是好像发给别人好像是要其实每次做活动我跟大家说，我每次做活动就说，你可以选你知道我们家猫咪的贴图还是要我自己的贴图，每一个人都选猫咪，没有选我，当然100%，你我不用在现场我就知道了。OK， 我们听众朋友应该也是，就是你们放心， Amy 姐会帮你们把关，他的我一定不会送出去，我们送的就是厂商送的限量的试用品啊，特别的，然后还有有趣的还有那个猫咪有趣的东西再来送大家啦。好，okay 啊，谢谢阿辉，非常有诚意，感谢。怎么好像觉得上贼船？哪有？你来上我节目不是每次都很开心？哎，欸，你细胞都活化起来了，欸。OK， 有趣啊，跟好啦哦。最后听到的是孙燕姿的《超快感》，你看多棒！好，等一下呢，5:00到7:00，请大家持续锁定 Pop 大。过敏。